韩国民众反华情绪再度井喷，中国网友断泡菜就老了。近期联合国时隔7年发布报告显示，2025年韩国反华情绪明显上升，韩国民调对华负面态度占比超过了70%。此消息一经发布，立刻有网友评论，让联合国秘书长跪到太极旗下。韩国方面目前发生的种种现象，不免让人疑问：中韩正式建交已经33年，双方经贸合作十分密切的情况下，韩国社会为啥对华态度日趋负面？难道说山东大白菜、湖南张家界、上海外滩都不香了？事实上，中韩两国关系比我们想象中的要复杂得多。实话实说，中韩两国其实没有什么历史积怨，反而是有着千年父子情深。韩国文化深受中华文化影响，很多都是原样三在，包括在日本殖民时期，双方也都算是同一阵营的受害者。在我国的国际大都市上海黄浦区马当路306弄4号，至今保留着一座大韩民国临时政府旧址，算是韩国游客来沪旅游必打卡的网红景点。无论如何，两国关系都不应该发展到如此尴尬的境地。然而，凡事就怕这个然而，在今天的韩国，双方千年父子情被严重篡改，就连中韩联合抗日合作的历史也被政客刻意淡化，民间对中日韩历史认知出现了严重的割裂。反倒是当年的万宝山事件等历史争议冲突，被有心之人有意渲染放大，最终成为排华情绪的源头。除此之外，韩国媒体也在其中扮演了关键角色。现阶段，某些韩媒经常是将中韩摩擦归咎于中式霸权对韩国的侵占威压，就连丝绸之路冬奥会中国选手身上的民族特色服装，也被韩国媒体渲染成文化侵占。韩国凭借一己之脸挑起的申遗争国战，已然成为阻碍中韩关系发展的主要障碍。面对民间产生的各种争议，不少韩国政客也是乐见其成，正好可以利用民粹主义拉票。就连被很多国内网友看好的李在明，也曾公开放话，声称要击沉中国渔船，以此煽动选民情绪，为自己的选举大造声势。我们可以初步得出结论，中韩之间的各种冲突，很多都是源于韩国士绅的身份纠结。作为曾经的东亚4小龙人之一，韩国当年曾在美国的扶持下迅速实现了经济崛起，其国防安全也几乎是由美国全权负责。不过，美国距韩国实在太远，而韩国距离中国太近，就连韩国自身的经济崛起，其根本原因都源于中国的强大。过去，美国出于遏制中国的需要，开始在中国周边扶持日本、韩国等盟友国家，作为东亚反华侨头保。随着中国经济的快速崛起，韩国开始与中国建立起密切的经贸联系。2024年，韩国对华贸易总额达到了2.33万亿人民币，占据了韩国外贸总额的半壁江山。除了石油、天然气等能源资源以外，几乎绝大多数进出口产品都与中国相关。就是在这样的情况下，韩国前领导人尹锡悦从上台到落幕，始终将亲美媚日的价值观外交视为雷打不动的外交路线，与中国的关系日渐趋冷，形成了所谓的正冷经热的合作现状。这种状态在美国一家独大的时期尚且有持续的可能，然而当下中美博弈已经进入白热化，留给韩国的活动空间日趋狭小。如果让驻韩美军保护中韩经贸合作不受中美两国的威胁，对于韩国而言，这确实得不小的问题。除了在中美之间选边站的纠结心态，韩国人的焦虑与病态反华还源于自身的不安全感。韩国的主要威胁正是那位同中同源北棒，而且在韩国人看来，自抗美援朝结束后，中朝两国形成了所谓的准盟友关系。正是因为我们在背后支持偏袒北棒，这才导致北棒有恃无恐。因此，韩国对北棒的恐惧越深，对中国的怨恨与不满也就越大。此外，韩国在2017年以安全为名引入萨德系统，严重侵犯中国安全，遭到了中国方面的雷霆反制。原本欣欣向荣的中韩经贸合作，至此开始蒙上一层阴影。这种反制也进一步加深了韩国民众对华负面影响，两国关系就在你来我往间呈现出了稳定下滑的态势。如果说以上这些都还没有影响到韩国民众的切身利益，那么经济层面、产业链竞争与被超越的危机感，让韩国人再也无法淡定。众所周知，作为蓝星表面内卷强度最高的国家，韩国内部竞争已经足够激烈。面对近在咫尺的工业克数鲁，韩国人对竞争失败的恐惧已经是发自内心。毕竟经济竞争事关每个人的饭碗。过去电子元件、汽车、半导体等产业都是韩国的传统优势产业。近些年，中国在上述领域完成了飞跃式发展，
在韩国企业看来，中国的发展严重影响了他们的经济效益。特别值得一提的是，过去中国是韩国的贸易顺畅物，韩国企业每年都能从中国带回大量的美元。随着中国完成制造业升级，高端制造业领域，韩国甚至已经对中国产生了严重的技术依赖。2020年，韩国对华贸易顺差归零，其贸易逆差达到了惊人的400亿美元，几乎可以确定，在不出现奇迹的情况下，未来这个数字还将进一步上升。这种由盈转亏的过程，更是急速加剧了大韩民国全民的挫败感。不仅仅是国家层面，韩国反华形态的加剧还源自于民间利益冲突。由于韩国出口产品在华销路不畅，中小企业尤其是韩国部分农业人口直接收入受到严重影响，就连泡菜进出口都面临空前困难。加上近些年我国渔民在东海以外的公海海域频繁开展捕捞活动，被韩国方面污蔑为越界捕捞，期间甚至出现韩国海警针对中国渔船开火扫射警告的恶劣事件。这一切迹象都在表明，韩国在对华关系领域呈现出愈发焦虑甚至暴躁的心态。咱妈经常说国之交在于民相亲，在这一点上，韩国方面可谓成功树立起一个反面的典型。同样作为华夏文化圈的成员，中韩两国本应该有诸多共同话题，却不料在冥冥之中有一双看不见的大手在针对两国关系推波助澜。每当双方关系缓和走近，围绕韩服、泡菜、端午节历朝历代文化名人的争夺，瞬间就会变得空前激烈。加上舆论社交媒体不断发酵，这种文化符号的争端往往会瞬间演变成为民族尊严之战。我们纵观大韩民国的悠久历史，要论历史文化底蕴是没有一点，论看得见的文明成果是一点没有。因此韩国天生具有一种强烈的自卑心态，无奈之下就开始了各种偷盗，于是乎极端的自卑演变成为更加极端的自大。国家高层为了树立自信，提升国民对国家未来的信心，有意搭建出信息解放，等中国网民对韩流文化以华夏正统文化展开反向输出，瞬间就会引爆韩国本土文化保护主义的激烈反弹。伴随着华夏复兴脚步进一步加快，这种对抗将愈发激烈。在彻底失败之前，韩国媒体依旧会选择性报道中国负面新闻，持续强化刻板印象，在年轻一代中形成反华群体认同。殊不知，这种行为必将导致韩国的年轻人背上更为沉重的历史包袱。当前韩国反华情绪持续升温，表面上是经济文化争议与地缘博弈的叠加，实际上折射出的是韩国这个东北亚小国在中美大国战略博弈中必然会产生的身份焦虑。这个国家在安全上依靠美国，经济上又极度依赖中国，这种国家层面的结构性矛盾必然会演变成为非理性对立。同时，初中课本也告诉我们，经济基础决定上层建筑，国家间经济纽带的韧性往往能够超越安全波动的短期效应。当韩国以半导体、汽车制造为核心的产业链日益加重对中国零部件的依赖，加上中国14亿人口规模的超级市场，都将迫使韩国精英城在中美之间做出更加务实的抉择，否则就只有死路一条。长远观之，中韩关系的真正考验，甚至不在于如何管控分歧，而在于两国能否构建出一套超越洗边战的共生智慧。当全球南方国家在红色旗帜引领下重塑国际新秩序，届时韩国人必将发现，与其在新冷战夹缝中苦苦挣扎，不如踏踏实实找准自己的定位，尽可能成为中美之间的桥梁，而非西方阵营的棋子。毕竟当年汉江奇迹的密码就疏解在开放与写作当中。东北亚的繁荣永远需要超越意识形态的务实精神。回家吧，或许韩国的家本身就在东方。日语正在消亡，日本老人已经无法看懂现代日语，这就是二手文字的尴尬。中国曾经也差点废除汉字，改为字母表述。很多不了解日语的朋友并不知道日本不仅夹杂着汉字，还有很多片假名。片假名的泛滥不但不能帮助大家理解一个词汇真正的含义，反而增加了一道语言障碍。什么是片假名呢？可以简单理解成音译，比如中文计算机，英语念 computer， 中文片假名可能是 computer， 换个人再带点口音，可能是 computer。 如果这叫做翻译，咱们中国的小学生一天能翻译一本书。现在的日本年轻人基本上都在使用这样的词汇，也就是说，日语作为一个二手文字已经失去了生命力，无法靠自身的表达方式表达新生事物，只能借助英语用片假名拼写出来。如果不懂英语，在现在的日本社会那就是不认字的文盲。所以很多日本老人已经无法读书看报，更没办法跟年轻人交流。现在的日本年轻人全喜欢这个，据说是因为日本夹杂着汉字不好写，传统的日语只能出现在一些正式场合中。
可以说，日语没有创造出新的单词，基本上都是英语音译。虽然我们也有音译的新词汇，但基本没有脱离中文的理解范畴。例如计算机、电脑、智能机，首先不是简单的音译，其次从单个字的组词上都能理解和形象地表达这一新词汇。日本之前不是没有片假名，只是转化成字母文字后毫无创造性可言。日语已经名存实亡，日语体系就是个框，之前装了1000年的汉字，现在改装英文，本质上就是个二手语言。日本之前都没有文字，大约在公元285年，汉字经过朝鲜半岛传入日本，不过并没有被广泛使用。直到公元663年，唐朝在白春江战役中击败了日本，日本大规模的派遣使，汉字才开始在日本广泛流行。不过汉字比较复杂，日本人为了方便就习惯用偏旁或者草书来书写。明治维新之前，日本人一直以认识汉字为荣。日本在19世纪黑船事件后，1854年与美国签订了神奈川条约，西方文化大量传入日本。日本在1868年开始明治维新，大量大学西方欧美国家，可以说是脱亚入欧。尤其是在甲午中日战争后，日本对汉字从崇拜转为蔑视，从上到下的要求进行文字改革，大量英语单词的涌入，为了方便日本人阅读和理解，有了与英语单词相对应的片假名，而片假名成为日语重要组成部分。还得是二战后，美国麦克阿瑟接手日本，做出了很多方面的改革。他认为日本老百姓文盲多，才会被政府忽悠成法西斯，要求日本必须简化，民间只能使用1800个汉字，彻底让片假名成为了日本主力词汇。到了上世纪70年代，日本也曾想彻底废除日语中的汉字，倒不是为了消除中文的影响力，纯粹是进入计算机时代，这符号加汉字实在不利于打字。之前使用的复杂打字机手写都比打字快呀。这么别扭用了半个多世纪，直到1978年东芝研发出来的 GW-10 打字机，好歹解决了日语打字难的问题。日语即将消亡，可惜很多日本年轻人并没有意识到问题的严重性，毕竟日语作为二手文字，早就习惯了借东风借西风。我们也曾经面临师以长技以制夷的选择。1928年，钱学同连同一些学者搞了个国语罗马字拼音法试，提出将中文转化成拼音，还找来当时北大校长蔡元培站台，差点就要颠覆中文书写。这个时候，号称中国语言学之父的赵元任站出来坚决反对，并且发表了一篇《失事实施史》予以反击，证明了汉字根本不可能拼音化。到了上世纪90年代，中国逐渐加入全球化贸易中，各种新型产品都是以英文的形式出现。又有一部分人跳出来说只有将中文字母化才能更好的融入到国际化贸易中，并拿出来当时的越南作为例子。那说起来，越南也是属于咱们中文文化圈的一份子只可惜后来咱们国力式微，他们也被法国殖民统治了80多年。在法国的影响下，1945年越南末代皇帝下诏书正式废除汉字，立罗马字为越南国语字。1975年北越统一越南，汉字就基本从越南的日常使用中消失，彻底成为了一种装饰文字。越南放弃了中文字，可他们这么多年的发展真的在国际贸易中站稳脚跟了吗？左右逢源的姿态让国民过得更好了吗？反观我们，凭借几代人艰苦奋斗，攻克一个个难题，拿着千百年来使用的文字，一样为自己赢得了尊重。日语如今已经面目全非，而我们中文必将成为世界上最重要的汉字。虽然我们会不断的更新自己的词语，与世界接轨，但是我们绝对不会崇洋媚外，舍弃民族之根本。